Hello，大家好，我是来自越南南方的火柴妹儿，现在是湖南的儿媳妇。这几天的话，就是有几天已经没有更新视频了，就是有什么原因呢？然后也收到很多粉丝的关心，感谢大家的关心。就是这几天家里有一点点事情，然后发生了很多意想不到的事情。然后还有就是我跟2个小朋友都有一点点感冒了，就是特别是我感冒就是有一点点难受，然后不舒服，就是说话那个声音有一点点沙哑的声音。就是我还收到很多资讯，就是万幸我的粉丝还有关心我的人特别的感谢。现在好很多了，就是有一点还是稍微有一点点，但这几天还在喝药，然后多喝水，注意休息，好很多了。然后2个小朋友也好很多了，基本上都很好的。不知不觉现在已经是12月了，然后是2021年，最后的一个月。就是本来11月1号我就想发一个祝福的视频，就是祝福大家就是在12月份遇到很好的事情，就是什么都是好的。然后就是不知不觉，就是时间过得很快，现在都已经是12月4号了。然后就是我们就是觉得我们人生当中可能会遇到很多比较意想不到的事情，然后要学会去接受成长。然后这段时间可能发生了很多事情，意想不到的，也经历了很多。然后就是我会觉得每年就是到冬天的时候，就像我的体质比较差，每年一到冬天的时候就会有，那是一脸是感冒，就比较容易感冒的，然后可能还会去打针、吊水，其他的原因等等。就觉得为什么每年都会要去打针吊水呢？就是因为体质太差了，容易生病。而且现在在邵阳，然后邵阳的天气就是特别的不稳定，反反复复的，就是一下子冷一下子热，所以就很容易感冒。因为刚开始感冒那几天，我就有一点点傻傻的想法，我就是是不是真正的被感染了？因为有时候就会去一套批发市场买东西嘛，我就想是不是被感染了？因为只要是喉咙痛、咳嗽、流鼻涕，就感觉自己很难受，特别的难受。就是11月份的月底的时候，20几号，然后到现在就发生了很多事情，意想不到的，然后加上自己本身就有一点点感冒，特别的不舒服，但现在都已经过去了，都好好的，以后也要好好的。就是11月份会发生过很多事情，然后接下来的12月份会有很多惊喜，就是意想不到的。希望大家都好好的，注意身体，天气冷了多选点衣服，注意早点休息，要关心一下自己的身体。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点赞关注我，下一集视频再见，祝大家天天开心，拜拜啦。